日前伫嘉义市世贤路甲高铁大道发生汽车主浪事故，现场车头全毁，零件散落一地。嘉义市消防局接到通报了后，随即派遣救护人车前往救援。好佳哉，驾驶伫浪车了后无跋落排水沟，并伫救护人员检查了后送往病院治疗。后续车祸原因由警方调查当中。在七点分队救灵车到场之后，现场一台轿车自动车头撞坏零件散落一地，救人员随即前往查看发生状况。后个在驾驶意识清楚，但头部一处肿起来，身体再次受伤，无量过受伤一度。驾驶在救人员进行伤口处理止血之后，送往病院治疗。救护车到达现场后发现为一台自小客车，然后自撞桥墩的部分。那因为撞了桥墩之后，车头几乎全毁。那所幸呢，因为桥墩旁边有护栏，那车子沿着护栏滑行了大概十几公尺，没有掉到那个大排水沟里面。那我们到达现场的时候，伤者有头部有一些撕裂伤，然后有肿胀的状况，四肢有一些擦伤。那我们立即给予爆炸止血，然后判断说他们的颈椎没有受伤之后，我们立即将患者送往。嘉义基督教医院。根据了解，这名驾驶当时开车经过嘉义市路二段甲高铁大道的路口，但疑似身体不爽快，自撞桥边，并向前滑行十五公尺，好个在无落落水沟啊底。嘉义乡叫业务民众，身体不爽快应该避免开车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先生调民嘉义采访报道。头部有撞到。亲爱的乡亲和朋友，大家好。我是永妈市长黄敏惠。嘉义地区水情严峻，面对缺水危机，让我们一起从生活中节水。咱会当将泡澡改为淋浴，用擦车来代替洗车。洗手搓揉香皂的时候，记得要先关水龙头哦。洗米洗菜的水还可以拿来浇花，养成良好的节水习惯，节水省荷包哦。